我来讲一块请问芳名，请问芳名的这个歌呢，有几多首同名无同曲的歌？日本过去有一出电影叫做《请问芳名》，主题曲翻唱为台湾歌曲。陈秀美、郭金发拢有翻唱过。郭一南嘛有写一首《借问芳名》，这首歌名类似《请问芳名》，但是呢，两首曲调无同，有可能是受到日本电影《请问芳名》流行歌名的这个影响。所以讲，郭一南才想要写出歌名类似的《借问芳名》。郭老师伫咧讲，以前台湾是重男轻女农业的社会，如果若是生查甫的，就讲也生恭喜的；那一再生查囡仔，就迷信加好一个名，号做招弟啊，或者是讲做娶弟啊，希望讲会当娶一个小弟来出世，也若无，就加号做蒙桥啊、蒙刺啊、蒙腰啊，表示讲足无奈哦。啊，都爱忍耐呢，将这查囡仔甲饲大汉，所以讲都会号这款的名。伫咧以前，也有些的族人，无讲亲像今嘛，只要讲到妇产科检查，就会当知影讲到底生查甫的，或者是讲生查某的。过人伫迄个时代写这首这款的歌词呢，描写讲要追求查囡仔，但是唔知伊的名，就大胆呢，甲假设。查囡仔的名字，吼、哦，一定是蒙桥啊，或者是蒙刺啊，也那无就是蒙腰啊，也那无就是招弟啊，吼、哦，娶弟啊，或者是讲啊，万岁笑啊，红白乌啊，乌弟啊，甚至讲呀大卡笑啊，拢种桥啊呢呐。当然这后阵的罪名吼、哦，就是古早。在迄个年代，有可能号这款名，一个一个甲摇出来，用这款的方式来表达请问芳名。其实过去不只是查囡仔会号这款的名字，有诶查甫囡仔出世了后呢，如果若是无扶持，卖甲号一寡啥物阿狗啊啦，哦老皮诶啦、臭头诶啦、哦石头诶啦，甲号这款的名，所以讲这首请问芳名，就是。凸显出讲迄个迷信的时代的人为囡仔号名，的一个趣味的代志安尼，也就是较早哦，啊一个生有当生十个、十二个，吼吼，迄真正号到到尾啊吼，毛迄个万件哦，因为生伤侪的这个关系。咱即下来听郭一南伊本身有对嘴表演的这首《借问芳名》。小姐，你那遐古锥，你的芳名不知叫啥呢？蒙桥啊，蒙市啊，也是蒙腰啊，啊，卡实的啦，叫唔对，唔通寂寞歹。做朋友，我会予你有滋味，啊，予你，予你，予你有滋味。小姐，小姐，你生做真水，你的芳名敢不是叫做？唔甜呀，娶弟呀，也是招弟呀。啊，若是搁再叫唔对，唔通寂寞歹。我这款男生绝对有潜力，啊，绝对绝对绝对有潜力。小姐，你真有人缘，你的芳名哪不对我讲？我
海水色啊，红目珠啊，也是乌甜啊。无心色啦，叫着嘛，唔通变湿湿。做朋友一定对你真好嘞，啊，对你真好嘞。小姐，你那遐漂亮，你的芳名到底是啥物？大卡小啊，拢当叫啊，也是狗爷啦。啊，那是家己叫着嘛，我叫来看卖。我这款人扮你敢袂介意？啊，你敢袂介意？